社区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大家午安。回收外套小姐你好，谢谢。今天跟选民打招呼，民进党立委候选人吴怡农扫街拜票，展现高人气。但赖清德透露，跟对手国民党立委候选人蒋万安民调已经呈现五五坡。接受民进党的征召，承担台湾的使命，要去完成一项不可能的任务。啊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目前呢，已经是五五波势均力敌，正在进入黄金交叉。但如果以数据来看，苹果民调支持蒋万安有40.2%，支持吴怡农有38.1%，两个人相差了2.1个百分点。考量民调有3%的误差，确实呈现黄金交叉。这个趋势是没有错的，越来越逼近，越来越有希望，让我们更多的信心，更大的信心。不过呢，民调最终只是民调，不管好不管坏，它只是一个数字，最重要的还是票开不开得出来，有没有人出来投票。蒋万安也说，民调数据仅供参考，会继续努力。但北市第三选区中山跟北松山区一直是蓝大于绿，如今有可能从蓝天变绿地。里长也说，今年很不一样。甘愿赚侪钱也不爱赚，确实为了做国家，伊甘愿不爱赚遐侪钱，伊回来给国家服务，当有人真感动。候选人每天行程满满，要力拼关键一席。三立新闻曾建勋、李慧泰报道。